冯承之，行行日已远，60×80公分。烟水谢愁雨，60×80公分。涓涓不止江河深，74×148公分。经由自动性的滴流技法操作，使用单纯的黑与白，构成自然界原生无植坯的地貌和形态，将大气、土地、水、岩石四种生物圈的基本元素交织成苍茫诗意的出世情怀与画外之境。